桂花香艺术村工艺家施俊雄，伊制作狮头是非常的出名。不过，伊唔呐制作狮头，还佫收藏传统的狮头，放伫个店内展示，予后代子孙会当看到以前的传统狮头是生做甚物款。即个目睭还要做那个，要听声，电灯泡。老师是当在整理这个古早的狮头，要将这个超过百年历史的狮头放伫个店内面，展示予游客欣赏。施俊雄是桂花香艺术村内面做上久的其中一个。伫个制作狮头这三十多年来，伊制作出来的狮头是侪甲算袂出来。最近有人摕这个狮头要来送予伊，予伊展示，予大家看。因为咱桂花香艺术村只有一个施工馆吼，啊，伊就主要是展览狮头为主啦。啊，伊嘛是从早就大家有熟悉安尼。啊，伊就针对这个问题，感觉讲吼不如要画掉物件来遮做一个展览，予大家更加过来了解因无形师的一挂物件，伊甲伊的形状安尼，啊，予大家来做观赏安尼。桂花香艺术村是鹿港这几年来热门景点之一，一到休困日，都有真侪游客来遮甲工艺家做交流，看老师的创作。有兴趣的乡亲会当来遮欣赏老师的作品，顺便看卖啊，这超过百年历史的狮头。新中华新闻蔡中青鹿港采访报道。